日出而作，日落而息。这句话能表示中国古老人的劳动生活。老伯父是个勤劳的人，太阳升起就起来劳动，太阳下山就休息。为了孩子的幸福、舒服的生活，所以无论有什么困难，他都用乐观的心情做事，拼命的。 做工赚钱，老伯父也是爱开玩笑的人，经常跟小朋友打趣、热情的问候。他的样子让别人喜爱，可是另一个年轻人觉得这是一个没有意义的动作，既讨厌又不喜欢老伯父，所以经常不理睬老伯父说的话。有一天。 老伯父出于善意的给年轻人一个忠告，可是，一直活在自己世界的年轻人不满意，大声的说：“不想要人批评他。”老伯父非常伤心，没想到儿只能对自己的老爸这么冷淡，双方变了陌生人，四五年一句谈话说也没有，每天放学时回家时。 不管骑摩托车的人，还是坐在摩托车后的学生，都陷入冷场。有一天，年轻人需要住院动手术，爸妈来了守护他一整夜。后来出院了一个月，年轻人要出远门上大学，他们三人在一家酒店休息。年轻人在洗澡时。 楼上一层，谢小把杯子弄破，老爸急忙跑来，砰砰的敲门大声。我这个年轻人忘不了那一天的情况，他在我的身边照看，可是我一直不在乎他的动作，我们俩从不说对不起，但谢谢你一句，就缓解双方的压力。 今天快乐的钥匙回来了，不要把小事断绝父子的血亲，谢谢大家。啊明天<特> <laughs> 你打电话吗哦。